爆发着武汉肺炎，随着疫情炭烧，航空业也纷纷来取消着两班的班次。统计华航按2月初3到2月22号取消上少是220个两班的航班。中原航空也按2月底开始取消着超过520个班次哦。即嘛致使着华航也有中央的股票继续落真济。而顶个月正请亚开航的青宇航空嘛同款，青宇航空是取消着2月初8到3月28。桃园往来澳门全航班一直到3月底才分2阶段依序来复飞。专家就分析讲，随着这疫情继续严重哦，后续取消的航班数量恐惊会愈来愈多。武汉肺炎的疫情未收煞，航空业头一个受到影响。统计华航为2月初3开始到2月22取消上少220个两班的航班，中原航空到2月底进前嘛减超过520个航班。疫情若拢无受到控制，未来取消的航班恐惊会更加多。航空大幅减班，即使有班次的，我看大家也不太敢出门。人员移动减少之后，对他们今年的冲击非常大。疫情嘛，互华航甲中原的股票一直落，含顶个月才开航的星宇航空嘛，同款走袂去。星宇为2月初8开始到3月28取消桃园飞澳门所有的航班，一直到3月29了后，才分做2个阶段来飞。专家分析，去年航空业才因为罢工变甲真凄惨尔，这回佮拄着武汉肺炎的疫情，真正是无米佮咸润月。冲击2、3个月是跑不掉，今年大概营运上可能注定是一个亏损的这个局面。各大航空公司嘛提出改退票的办法，中原包括港澳在内的2班航班，若是伫正月27进前开出来的2月底进前的机票，改到5月31号进前才出发，期限内唔免收假钱甲手续费。华航嘛开放3月底进前的机票，伫期限内改日子，赶快会当甲相关的费用省落来。星宇航空正月24到5月底进前，期限内嘛会当直接改，唔免收手续费。若是消费者想要退票，嘛拢唔免手续费。中国出现武汉肺炎，对航空旅游市场的影响是愈来愈大。记者综合报道。